开车上路没有车感，找到车上的这五个点位，新手也能做到人车合一。第一，先找到咱们车辆的中心点，首先在我们车标的位置放上一个障碍物，然后上车以后把我们的车辆直直的往后退，当我们能看到我们刚才放的障碍物底部的时候，我们停。这个时候啊，这个点所在的这个位置就是我们车标正中心的位置，我们给它标出来，做上一个记号。那么我们开车时遇到避让不开的障碍物，或者是像前面这样的水井盖，我们就可以用我们的这个车辆中心点对着咱们的这个水井盖中心走，这样哈，我们的车就能完美压着过去。第二个点位，找一条直线，把我们的车停在距离咱们这种马路牙子30厘米的位置停好，然后上车找到这条直线与我们车辆引擎盖的交接点，也就是咱们的这一个点，咱们把它标出来，做一个记号。那么我们以后开车时，在遇到前方有障碍物，我们可以把车辆往前开，引擎盖盖住前方障碍物底部的时候，我们再往右打死方向盘，避让开哈，只要看到我们的这一个障碍物出现在咱们刚才画的这个安全点以外，那么我们再回这方向盘往前开，这样哈，我们的这个车身就不会刮蹭到旁边的障碍物，大可以放心大胆的开。第三点，我们的右侧安全点，那么一样的哈，我们的终点到左侧安全点的距离，那么也就是我们终点到右侧安全点的距离，我们可以给它画出来。那么我们一定要去试验一下，我们在靠边停车的时候，我们用咱们的这个安全点扫着咱们的这个马路牙子走，当我们的这个车身和咱们的马路牙子平行的时候，我们停车，然后咱们下车看一下，咱们可以量一下哈，此时我们的车轮到咱们马路牙子的距离也是30厘米，那么说明哈，咱们的右侧安全点也可以用，以后我们靠边停车的时候，我们都可以看咱们的这个点。第四个点，我们的 A 柱夹角，找一条这样的直线哈，让我们的 A 柱夹角扫着咱们的这个马路牙子走一段距离，然后下车量出我们这个车身到马路牙子的距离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我都在60到70之间，那么我们记住咱们自己的安全距离。那么开车上路爱跑偏，或者是说有这样的围栏怕刮蹭的朋友，是不是我们就可以盯住我们的 A 柱夹角，让我们的 A 柱夹角哈扫着咱们的这个护栏走，或者是道路中心线走，我们的车不会跑偏，而且我们的车头也不会刮蹭到咱们的这个护栏，是不是特别的安全。第五个点位，找出我们的右侧和我们 A 柱夹角差不多距离的一个点，那么也是一样的哈，从我们终点到我们这个 A 柱夹角的距离，也就是我们从终点到右侧的距离，来我们画一下我们的点哈，这个点也就是差不多咱们已刮器的节点。那么以后哈，我们开车在转弯或掉头的时候，是不是只用盯住我们的右侧安全点，我们的是已刮器，那么我就比如说哈，我把车辆往前开，只要我的车哈是扫着障碍物底部走的，那么我们的右侧车身是大于刚才咱们量的70的，对不对？那么我们把车子往前开，遇到咱们这种低矮物品的时候，是不是往前开，只要我们的后视镜和咱们的这个障碍物重合以后，那么我们往右打死方向盘，我们的车身哈就不会刮蹭到我们的低矮障碍物，是不是特别的简单？我车哥哈，如果这五个安全点你都找出来了，那么相信我，你再来开车上路，它能有效的避免刮蹭。